我跟你讲，我真的太虚脱了。然后刚刚潜太多次为了拍照，你看我整个撞到珊瑚，头破血流。早上的前旅大家都在干嘛？大家全部都在化妆。你现在没画是不是？没有，我画了，只是跟他比。现场居然拿出了一个无敌的防水的粉底液，结果你知道我有多苦恼吗？因为呢，你太白了。对，我居然是全场最白的，不容易。这次的前旅，由于我们有无敌的旅伴，所以我们要挑战一下完妆在海底拍摄，上来没有变成史杰克船长，因为通常那个眼影会晕到下面。我们现在要往凉亭集合，期待今天的钱好钱慢，最美的照片。我们在凉亭，然后讨论大家要拍什么。我们两个想拍一个牵手的，今天就靠你了。这个照片，准备上船。啊，前面有帆船呢，下次我也要坐帆船来。我们等下会在这片海域游玩，等下哦。我跟你讲，那个珊瑚真的好浅，一下子就你看这边，我不过翻了一个身，然后有一种烫到的灼烧感，有点像是你摸到一个很烫的东西那种感觉。但是没有流血的话，管他的，跳。我们现在结束了早上的前点，然后刚刚也在龙荡屋拍照，所以现在去吃午餐啦。浪莫名其妙的，好像有点大，大家躺着休息，不然就要吃药。我跟你讲，我真的太虚脱了。然后刚刚潜太多次为了拍照，你看我整个撞到珊瑚，头破血流。然后上船来又再吐了一下。我命已经去了半条了，等一下2个前点，我想一下我们要下去。你下了吗？我好累哦，我都快吐死了。等一下再说。哦，我们现在人在东极，然后准备吃午餐。你还在不舒服？好惨。现在刚好是大退潮，所以船啊是比码头还要低很多很多。哦，快被超死了。我期待你的照片。Coco 每一张都不满意，他说你这样离这个太远了，你这要贴近一点，所以他说你可不可以就贴近珊瑚礁，我要整个满版的珊瑚礁。我说好，贴近，然后就胖头就撞一个这样，太贴了。干嘛贴啊？吃饼耶，20块，你就喝水就好了吗？我只要喝水。那你要不要别的？你这个丧尸。他们说芋头很厉害，搞得我也想吃芋头的，很特别。每天进来2万。你会晕船就吃这个。结果我觉得吃最多的是姜片，因为你等下可能会吐，可是多吃一点这个。好不好吃？好吃。厌世，我就是有吃早餐，然后一次把它吐光。他就是不吃早餐，不吃早餐，所以也没东西吐。你有东西吐，你会啪，也是吐光，你人就舒服了。
我现在就去水龙头那边挖一下，挖没有用，真的，因为你就是没有东西吐，那是有东西跟没东西的问题。你真的很不好吗？你看我的脸，像上次，如果真的很不好，我可能就不行。爆炸大的啦！我们现在在做海浪翻，浪大到不行，我也变躺平了。随时你都会有那种飞起来的感觉。你看，连狗毛都出来了。你是不是害怕？我终于下船，我告诉你，今天从中午开始到现在，我真的度日如年。好，我们只好先回去了。今天晚上好好休息，期待今天晚上的 BBQ， 拜拜。辛苦了，谢谢你们，我们的摄影师辛苦你，辛苦你。哎，我跟你讲，眼光就是好啦，要选这一台啦，会发好不好？然后我要摘一个丧尸回去。要海上跑。耶！我刚刚晕得死去活来，一整天都没有吃东西，所以现在最期待的就是海鲜 BBQ。你知道这在澎湖有多贵吗？这个现在还不一定拿得到货，是1号的。已经是澎湖最大了。对，在离岛可以让你吃到这种。跟我的手比比看。哦，手还要大哦。这里面是什么？鱼，我跟你讲，每只鱼用不一样，所以你们可以分着吃。动手。哇，好快哦，大家都抢走了，瞬间消灭。摄影师的工作是这样的。3个大男人挤在一个房间。哦，那你回头一下嘛。谁在那边偷看照片？救命！大家为了自己的照片不择手段啊！是闹摄影师。这位摄影师，你很认真哦，很认真的。哎呀，我们的摄影师每个人晚上都超努力的。Coco 刚刚 AirDrop 这张给我，你看这张不错吧？超美的。哎，我手怎么变这样？你要忍耐哦。会痛吗？会啊，当然开什么玩笑啊！会痛代表是有伤口。它就是有伤口，我知道。可是这种，你拿好，忍耐，抓着。真的很痛哎！抓好，抓满。忍耐，你一直叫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哦，太痛了啊！好，你看我的头。那你来头先好了。来啦，头发拨开啦。啊！连我都替他尖叫。哎呦，超痛的。好，头都擦了吗？好了，你可是你看我2只手上还有这么多。还有是一点点。好，那我的这里还有。照惯例就要来一个心得报告。当了大概10个小时的丧尸。对，我在当丧尸的同时，他们也是没有看到什么。那个浪大到没有办法潜，完全是有生命危险的。毕竟我们是玩自由潜水，你只是憋着一口气，你很多状况是要注意到的。安全第一。晚上那个大明虾我觉得很厉害，大明虾不错。大明虾是在澎湖1斤也是要卖1600的。他说是1斤只有8只，1号明虾。红哥亲自帮我们烤嘛，每一只鱼烤的都好吃哦。今天就好好休息，拜拜。还喜欢今天的影片吗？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千万别错过喽！